这个男人正在船上侃侃而谈。然而下一秒，紧接着一只可怕的怪物爬上甲板，屁股一撅，一个神龙摆尾就将旁边的女人拖到一边。白发女孩见状，赶紧握紧手中的利剑，严阵以待。可怕的怪物呲着个大牙，步步紧逼。女孩见状，毫不胆怯，鼓起勇气冲了上去，瞬间就跟怪物扭打在一起。旁边的男人也加入到战斗中。然而利剑砍到怪物身上，如同挠痒痒一般。面对如此凶猛的怪物，女孩一边抵抗，慢慢迂回到怪物身后，趁其不备，举起利剑，对准怪物的尾巴就狠狠地刺了下去。吃痛的怪物稍转方向，很快将尾巴挣脱出来。女孩赶紧跑到一边，但很快就被怪物追上。凶猛的怪物步步紧逼，眼看女孩小命即将不保，一旁的男人赶紧将剑抛了过去。女孩接过利剑，对准怪物的大脑袋就是咔咔一顿砍。男人也绕到怪物身后，一把抓住尾巴的利剑。然而就在女孩反抗时，利剑不幸被怪物死死咬住。在抢夺的过程中，女孩不幸倒地。危急时刻，身后的男人死死抓住怪物尾巴上的利剑，将其塞入滚动的齿轮中。没过一会，怪物的尾巴就这样被一彻底被惹怒的怪物立马转过身去攻击男人。女孩见状，趁机爬了起来，随即爬上一旁的齿轮上。就在怪物准备发起进攻时，男人也做好了全力以赴的准备。战斗一触即发，可就在这时，女孩趁其不备，手举利剑从高处落下，狠狠地刺入怪物头部。怪物挣扎一会后，再也支持不住倒了下去。男人悬着的心也放了下来，最终怪物死在了女孩剑下，成功救下了船上的所有人。